苗栗铜锣的杭菊正值采收季节，想一睹迷人的杭菊花海可要快哟！来南庄老街观赏翔飞战鼓，感受舞狮和山太子的劲歌热舞。11月正值诗坛仙草花盛开的季节，快来参加这场以蜜蜂与仙草为主的盛会。水上百年老屋坚持传承手工制作，使用台湾本地无毒黄豆，打造出香浓滑嫩的盐卤豆花。到苗栗的私房景点铜锣茶厂走走，除了欣赏火车奔驰在平原的无敌美景，还有好吃的绿豆糕和肚脐饼。三湾落羽松庄园堪称台湾最美的落羽松秘境之一，如梦似幻的水漾森林，宛如置身异国油画。原来柴烧仙草茶需要慢火煮一整天呐。糯米炸汤圆，外酥内软，每一口都是幸福的滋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mily。这次我们来拜访具有客家文化特色的苗栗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你的鼓励是我们制作优质影片的最大动力哦。三湾落羽松庄园，园区内有超过200棵落羽松静静伫立在水池中，羽毛状的叶子与水中的倒影交相辉映。绿头鸭悠闲地穿梭于树影间，宛如点缀画面的精灵，勾勒出如梦似幻的水中森林景象。如此迷人的秋冬美景，绝对值得一探并好好收藏。园区内设有3个观景台，如果想拍照 ，Emily 建议选择第2个观景台，因为这里视野最佳，从这里可以俯瞰整个园区。至于第3个观景台，虽然位置最高，但因为周边树木遮挡，视线受限，让人稍感遗憾哦。因为我是第一次来这里，所以在大马路的入口就卡关了。通往园区的小路非常窄，只容1辆车辆通行，而且进去后立刻面临一个大斜坡，有一点恐怖。我忍不住问路边的警察：“警察先生，请问车子可以开进去吗？”警察淡定地回了我：“看技术啦。”哦，看技术，那应该就是可以吧。奉劝第一次来、对路况不熟的朋友，开车务必小心。这条路不仅狭窄，而且只有某些点能会车。园区内虽有一个小型的私人收费停车场，但停车空间有限，大多数人会选择用走的。走路来回大约是3.5公里，单趟的话大约20到30分钟，跑不掉哦。回程时啊，我还听到一位大哥热情地喊着：“要搭车吗？1次50。”看来停车共乘进出也是个选项吧。南庄老街，南庄老街最夯的伴手礼就是特产桂花酿，因此又称桂花巷。Emily 今天带大家来南庄玩哦。洗山坑，这里散发着怀旧的宁静氛围，水圳上排列着10余块洗衣石板，曾是早年居民聚集洗衣、清洗蔬果的地方。即使到了现在，水流依然清澈见底，源源不绝，让人感受到一份淳朴的生活气息。南庄百年邮局，南庄文化会馆是一栋由块木建成的日式办公厅舍，创建于1900年。1949年，随着邮局与电信分办，建筑改为南庄邮局之用。后来因为邮局迁址，该建筑于2003年被正式登录为苗栗县历史建筑，并进行保存修复，现名为南庄文化会馆。南庄老街小吃，南庄桂花巷不产桂花，但穿梭在桂花巷中，却能体验当地特有的风情与美食。在南庄老街中，因为当地居民大多为客家人，所以在老街上吃喝的小吃美食都以客家美食为主轴。每次来到这里，总忍不住一路吃个不停，令人流连忘返。其中手卷香肠是一道非常特别的小吃，用春卷皮包裹香肠、蔬菜，
青葱和海苔，口感清爽而不油腻。再搭配上手卷冰淇淋，清甜爽口，真是绝配，令人吃得心满意足。康记吊桥，康记吊桥连接了南庄老街与南江老街，成为两地间的重要步道。漫步于吊桥之上，可以一览南庄老街的山城风貌与溪流景色。这里可是南庄知名的景点之一哦。13间老街，13间老街虽然名气不及桂花巷，但也因此少了许多游客的喧闹。这次来到13间老街 ，Emily 的主要目的是造访老家米食堂，品尝招牌的糯米炸汤圆。微炸过的汤圆，外层包裹着香甜的花生粉，搭配蜜浆片，是让人难以抗拒的客家甜点哦。旁边这锅熬煮了一整个早上的柴烧仙草茶，散发出浓郁的仙草香气。来这里别忘了也品尝一杯哦。南庄翔飞战鼓表演，1994年刘千健团长于南庄乡创建了南庄翔飞狮鼓队。刘团长带着一群热爱战鼓、电音太子的学生们，南征北战，将力与美、传统与创新、耐力与体力的结合，创造出一场又一场令人赞叹的演出。这次我们来拜访南庄，很开心能看到这么具有台湾传统特色的民俗技艺表演。俗话说，台上1分钟，台下10年功。翔飞狮鼓队的精彩演出背后，团员们必定付出了无数的努力和心血。苗栗狮潭仙草花海，苗栗县狮潭乡仙草花节今年以仙境梦游为主题，吸引了大量游客来赏花。每年的11和12月是仙草花的最佳赏花期。来这里除了徜徉在迷人的紫色仙草花海中，会场还有许多在地青年团队制作的装置艺术作品，无论是拍照还是全家出游，都是不错的选择。今年乡公所为了办仙草花节，种了6分地的仙草花。虽然仙草开花后胶质减少，失去了制作仙草冻的价值，但仙草花节所带来的观光效益和人潮，却为这个全县人口最少、高龄化最严重的小乡带来了观光财。狮潭老街，狮潭老街又称新店老街，它不像邻近的南庄老街那样人声鼎沸、热闹喧哗，反而是条宁静又淳朴的街道。今天 Emily 要带大家去看老街上的几个景点。喜山坑，在通往喜山坑的路上，沿途有许多栋房子，都有着丰富色彩的彩绘壁画，让人目不暇接。早期的农村妇女白天忙于上山采药和农务，直到傍晚收工吃晚饭前才有空到溪边洗衣服。每当下雨，她们常常会被雨淋得全身湿透。后来在热心人士的帮忙下，就在此地盖了喜山坑。百年龙眼树，这里有着马街牧师在狮潭老街传福音，替当地的居民进行医疗诊治及拔牙的历史记忆。虽然当年的大树仍然屹立在此，但我们只能透过树下的说明看板回溯那段珍贵的历史记忆。猪皮伯公庙，伯公是客家人对土地公的称呼。在日治时期，日本人将伯公移至小东市西，并在西边铺设水泥地，便于就地卤猪皮。日军将这些猪皮制成皮鞋，送往前线作为军需品。随着日军战败，村民立即复建了伯公祠，并将这尊土地公赋予了新的绰号——猪皮伯公。枫树伯公庙，100多年前，一座小小的石头伯公默默守护着这片土地，
庇佑着乡民的安全。旁边有着苍劲的老枫树，陪伴着土地公守护村庄的安宁。于是这里的福德正神就被昵称为枫树伯公。仙山仙草，仙山仙草有着超过1甲子的好味道。这里提供多达25种仙草料理和冰饮，还有全台唯一的炸仙草，外酥内嫩，每一口都能品尝到纯正的仙草风味。Emily 今天专程来品尝这炸仙草哦。啊，什么？要打烊了？只限外带饮品？哎，这都要怪我们太粗心了，沿路一直拍照，不知不觉就来到了打烊的时间，那就只好买仙草奶冻来解渴咯。你问我好不好喝？我是觉得跟连锁店的饮品店感觉差不多吧。哎呀，我可惜的炸仙草，下次见咯。川龙老屋豆腐坊。你有听到潺潺的流水声吗？川龙老屋豆腐坊就盖在这条拥有170多年历史的川龙镇上。川龙老屋豆腐坊坚持使用台湾本土黄豆、盐卤，由豆腐师傅每日亲手制作豆腐、豆浆、豆花等制品，让人品尝到天然无负担的美味。川龙豆腐坊的门口有块板子，上面写着台湾黄豆制作日第3386日，这代表的是他们坚持使用台湾本土黄豆制作，从不妥协，至今已经有3000多个日子了。Emily 今天点了招牌古早味盐卤豆花和盐卤豆干来品尝一下哦。起初我以为这瓶是蜂蜜呢，结果吃了之后才发现是酱油膏。不过我还是比较喜欢这碗冰冰凉凉的古早味盐卤豆花。听说吃过他们家的豆腐和豆花，大家都会念念不忘，回购率超高呢。铜锣邱家行菊，铜锣行菊的自然田园风光，每年仅在11月和12月绽放。每到行菊盛开的时节，总是吸引了许多游客前来赏花和拍照。这间邱家古厝会成为搜寻热点，原因就是这里有着一大片的菊花田花海，后面又紧邻着铁路干线。每到时间点，就会看见火车穿越花海的浪漫景观，让铁道迷与花迷们趋之若鹜。Emily 拍的这几张照片，你最喜欢哪一张呢？铜锣茶厂，铜锣茶厂位于苗栗县铜锣乡的九华山半山腰。茶厂的设计风格大气简约，特别是入门玄关与主墙以转角 L 型一气呵成，巧妙地放大了厂区的透视感，充分展现出明亮感与宽阔的视野。来到这里，不仅能品茶和用餐，还可以预约参加采茶和制茶的 DIY 活动，深入了解茶文化。入园需要支付100元门票，但这笔费用可以全额抵扣园内消费哟。今天 Emily 点了最有人气的桐花绿豆糕和客家小点肚脐饼。桐花绿豆糕口感绵密，甜度适中，果然名不虚传。Emily 来的当天，刚好遇到了社区大学的游客预约了采茶活动，大家戴上斗笠、袖套，手拿着小竹篓，出发采茶喽。铜锣茶厂的主要茶类包括东方美人茶、蜜香红茶、绿茶和乌龙茶，尤其东方美人茶最具在地特色。茶园坐落于群山层峦中的高处，在这里品尝下午茶，俯瞰着远方山谷中蜿蜒而过的火车，与3、5好友话家常，或是静静的放空也不错。园方还贴心地准备了铜锣到三义之间的火车时刻表，让游客能把握时间拍照，捕捉这美丽的瞬间。Emily 也有拍到哦。金良兴观光专场，
入口处的砖造票亭上面写着“啷 K 来 Z”， 有没有让你感受到珍厂的热情呢？金良兴砖厂创立于1973年，是苗栗最早的隧道窑厂，并于2004年正式成立观光工厂，成为全台湾唯一以红砖文化为主题的观光工厂。目前隧道窑厂已经没有再使用了。文物馆内展示了艺术家们以红砖作为创作背景的精彩作品，这些作品通过实物展示，呈现了艺术与红砖的无限可能性。馆外则展示了许多由红砖堆砌而成的装置艺术。来到这里，除了可以参观砖厂，还能亲手体验红砖彩绘杯垫和砖雕 DIY 等活动，让游客更深入地了解和创作这项独特的工艺。今天很幸运遇到了李静怡老师，他是湾内庄瓦文物馆特约驻馆工艺师。当时他正忙着为水利署做一只大螃蟹的窑前雕，他的雕刻技术不仅熟练，力量的轻重缓急都恰到好处，每一刀都精准到位，显示出他对作品细节的高度敏锐和精湛的掌控力。台盐通霄观光园区，这里是台湾首座制盐观光工厂。近年来，为了发展观光产业，陆续开发各项软硬体设施，让游客不仅能了解盐的制作过程，还能深入体验盐在生活之中的多样用途。今天 Emily 带大家来参观园区哦。海洋温泉泡脚溪，我们参观了许多地方，其中 Emily 比较喜欢的是海洋温泉泡脚溪。这里的水温大约是46.4度C，利用温海水建造独一无二的海洋温泉。刚才有好多人都在泡脚，非假日都人山人海了，想必假日一定一位难求吧。趁现在人少了许多，我来拍一下这个独一无二的海洋温泉，让大家看看哦。盐香小站，盐香小站是园区内的餐饮服务中心，除了美味的盐卤豆花外，这里还提供了轻食和各种饮品，非常适合来一场悠闲的下午茶时光。今天 Emily 想尝试一下盐卤豆花。啊，什么？我没听错吧？才几点就只剩一碗了。幸好店员告诉我们一个好消息，11月26到12月1日。为了庆祝台湾棒球拿到世界冠军，咖啡和手摇饮买1送1哦！太好了，老板，请给我冰拿铁买1送1。盐来馆门口有巨人版的特级金盐模型，别忘了拍照留念哦。盐来馆内提供多项导览与 DIY 体验活动，是一座集合现代盐业介绍与多功能教室的综合展示中心。此外，园区内还有很多设施供游客拍照留念哦。这是庭园景观，清水广场，巨型镇场之宝碱性离子水瓶模型，白沙屯拱天宫。拱天宫每年最知名的活动就是妈祖绕境，吸引大量信徒和游客前来朝圣，是宗教节庆中的一大盛事，被列入台湾宗教百景之一。来这里除了参拜拱天宫的神明，庙前的小吃也不能错过哦。Emily 听说这里有超夯的炸物点心，东北香粑粑，一个45元，任选3个120元。我们买了香粑粑、东北锅巴、花枝丸。香粑粑里面有葱和猪肉，口感有一点像蚵爹，又有一点像葱肉饼，很有层次，又很多汁，不愧是招牌点心哦。这摊香肠世家的飞鱼软香肠也很不错，一条45元，一口咬入满嘴的香甜，飞鱼软在嘴里噼里啪啦响，既有口感的惊喜，
又不是传统香肠的风味。后龙好望角风景区，苗栗后龙的好望角，当地人也称之为半天寮，是一个绝佳的观景点。后龙好望角位处滨海山丘制高点，站在360度景观平台上，居高临下，大家可以俯瞰整个海岸线和沿岸的大型风力发电机，加上台铁海线铁路从这里与台湾海峡之间穿越而过，交织出美丽的画面。这里无疑是苗栗知名的看海景点。我们真是太幸运了，刚停好车就捕捉到了火车在海岸边奔驰的美丽瞬间，是不是很疗愈呢？眼前的风力发电机远看好渺小，走近一看真的很壮观呢。还有这个白梯步道延伸到海边，也是来这里必拍的景点哦。大家有注意到吗？在景观台底下还有一座富历史感的军事碉堡，这里早期曾经是军事管制区，现在已转型为好望角的360度景观平台，成为欣赏壮丽美景的绝佳地点。后龙过港隧道，过港隧道群总共有3个隧道，全部走完来回大约1公里左右。这些都是日治时期建造纵贯铁路的遗迹，现在隧道内铁轨已经拆除，取而代之的是红砖水泥或石头路面。隧道内壁以红砖层层叠砌成马蹄铁弧形，据说开凿时完全未用梁柱支撑，而是利用圆拱力学原理来实现这个稳固的建设。隧道顶部还留有当时火车烧煤熏黑的痕迹哦。隧道内有7彩灯光点缀，相当漂亮。这条曾经繁荣一时的海线铁路，从过往到现在，经过了铁路电气化、路线修正后，已经正式走入了历史。竹南啤酒观光工厂，全台最美的啤酒城就在这里。竹南啤酒观光工厂位于苗栗县竹南工业区内，专门酿造啤酒，是台啤面积最广、设备最新、产能最大的啤酒厂。站在啤酒罐装置艺术下取景，不止很壮观，也是竹南的人气打卡点哦。园区内还有竹南啤酒厂产品推广中心，这里有烟酒展售区、怀旧礼盒陈列区，精美包装，散发浓浓的复古风情，无论自用或送礼都非常合适。当然，啤酒的相关产品也超多的，想买伴手礼的朋友，这里是个好选择哟。其中 Emily 最喜欢的就是她的花雕系列泡面，喝酒的甘美醇厚与吸满汤汁的面条结合，令人一口接一口停不下来。你也喜欢吗？人生如同一条曲折的河流，时而平静，时而波涛汹涌。不论成功或失败，都应该有颗感恩的心。感恩让我们在不幸的时候得到慰藉，获得温暖；感恩更让我们在成功的时候感谢那些帮助过我们的人。不仅是对他人付出的认可，更是对自己心灵的一次升华。我是 Emily， 如果你喜欢 Emily 今天的影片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。下期见哦！